客语有客家委员会关注民意有关民会，也毋过台语所拢无专职的单位。早起有民间团体就开记者会，要求政府要赶紧来成立台语学证委员会。因讲即马6岁到14岁囡仔，干那7.4%会晓讲台语。伊嘛帮讲政府会当赶紧来制定台语学证的政策，甲台语发展研究中心。53%好地地，7.4%。邱友义要求成立台语学证委员会。台语政策推动联盟就学者、民意代表做伙站出来，要求政府要成立台语学证委员会，赶紧制定完整的台语学证政策。联盟指出，目前客语有客委会，关注民意有关民会，毋过台语却无一个专职单位，干来靠民间的力量来学证台语，真正足值力的。客委会每一年45亿，原民会有91亿，但是目前无任何的部会甲预算是针对台语的学证。政府长期拢倚靠即个民间的力量，但是民间的力量有一天会无。阮台北市一个状况是，一个专制的人力拢无，进前。中央有台语家庭的计划要落实到地方的时候，阮找袂到一个专责的人力要来处理，大家拢杀来杀去，无人要做。台语政策推动联盟指出，即马65岁以上的时代，佮有65.9%是会晓讲台语的，毋过6岁至14岁囡仔，就敢若剩7.4%会晓讲，这款断层也呈现出台语的死亡线。政府若准讲无重视，台语有一天就会消失去。阮的囡仔就是这7.4%。阮拼说甲囡仔讲，讲阿嬷拢无爱讲呢，为虾米会安尼？过来，囡仔去学校了后，原本台语笑叫，转来甲你讲，妈妈我不要讲台语了。为虾米？因为学校内底无人参面讲。民团也提出6大建议，要求政府制定台语学证政策，和台语发展研究中心制定媒体语言政策等等。民团认为台语的学证袂当干那文化部和教育部，应该加入国防、外交、司法和农业等等所有公共政策。若无渐渐台语就会变做一款表演语言，呼吁总统府和行政院应该要随启动台语学证委员会设立厅司。记者戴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